那首歌是我最近才写的一首歌，叫做《寂寞晚上》。所以我写这首歌的时候，很快的就完成了，然后非常的简单。其实有的时候爱，就好像我的朋友傅老所说的，是一种责任。只要我们敢负起这个责任，我们都可以去爱。非常的简单，就是说一个男的在外面做工，在外面打拼的时候，其实心里面对守候在后面的人的一种内疚也好啦，感恩也好啦，或者是更深的爱也好啦，这样的一个感觉。所以当我在制作这个唱片的时候，我也有想到我这边的家人。这些年来，你的守候，你的等待，你的关怀，风雨中你从来不更改。多少次看你一个人关门，一个人开窗，我真的好想转身离开，想再看你这样一个人悲哀。